我猛地推开洗手间的门，未婚妻脸色瞬间煞白，她慌乱道：“求你别在宴会上公开。”订婚宴进行到一半的时候，夏雨晴忽然用手捂着肚子朝着洗手间跑去。我原本以为她是因为紧张，没想到她的闺蜜偷偷地跟在她身后也过去了。都已经6个月了，肚子这么大还能瞒到啥时候呢？再不讲出来，孩子他爸都要急得发疯了。我紧紧地攥起拳头，朝着洗手间冲了进去。订婚宴的音响冷不丁传出一阵呕吐声，我蹙着眉头望向音控师，他一脸茫然地摊开双手。台下宾客们交头接耳，有人开始朝洗手间的方向张望。夏雨晴怎么了？怎么去了这么久还没回来？我妈扯着我的袖子，压低嗓音问道。我也觉得纳闷，刚才夏雨晴说去洗手间整理下妆容，这都过去20分钟了。我去瞅瞅，刚走到洗手间门口，就听到里面传来交谈声。雨晴，你这么瞒着可不是个法子啊！都6个月了，肚子这么大还能瞒到啥时候？我停下脚步。6个月？啥6个月？小丽，你小声点儿。夏雨晴的声音带着哭腔。我也不想这样，可我能咋办？再不说，孩子他爸都要急疯了。昨天晚上他又给我打电话，说实在受不了了。孩子他爸，我的脑子瞬间一片空白。可我和方远峰今天订婚，我不能在这时候出乱子。方远峰，那是我的名字，但他说的孩子他爸，明显不是我。雨晴，你肚子里的孩子是张浩的，你不能这么害了方远峰，他那么爱你，你这么做太过分了。张浩，我想起那个总找各种理由约夏雨晴出去的健身教练，原来是这样。我推开洗手间的门，2个女人瞬间愣住，夏雨晴的脸瞬间变得煞白。远峰，你怎么？6个月了。我盯着她的肚子，之前她总说最近胖了，原来是有身孕了。我能解释？解释啥？解释你怀了别人的孩子，还跟我订婚。我的声音在洗手间里回响，格外刺耳。夏雨晴的闺蜜小丽知趣地退了出去，只剩我们俩面对面。远峰，你怎样？你当我是傻子吗？6个月的孩子，算算时间，那正好是你说要去健身房减肥的时候。我总算明白，为啥最近他总推脱不想亲密，为啥总找各种借口不和我一起吃饭。原来他是在保胎，为了别人的孩子保胎。我没想过要骗你，只是啥？只是想把别人的孩子让我来养。夏雨晴突然跪下来，抱住我的腿。远峰，我错了，我真知道错了。你起来。我冷漠地推开他。我们出去，得给大家一个说法了。别，求你了，别在订婚宴上说出来。为啥？怕丢人。我看着他满脸泪水的样子，心里只觉得厌恶。曾经我以为她是世上最纯洁美丽的女孩，现在看来，我真是瞎了眼。远峰，我愿意打掉孩子，我们重新开始行不行？打掉？6个月的孩子，你说打就打？夏雨晴，你可真够狠心的。我转过身朝着外面走去，他连滚带爬的在后面跟着。远峰，你等等我呀，咱们好好聊聊。订婚宴的现场，2家人的亲朋好友都在等着我俩回去交换戒指。司仪瞧见我们出来，马上重新调试音响设备。好嘞，现在有请新人接着刚才的环节。稍等一下。我的声音借助话筒传满了整个宴会厅，所有人都安静下来，望向台上的我们。各位亲朋好友，多谢大家今天来参加我和夏雨晴的订婚宴。我停顿了一下，瞅了一眼身后脸色煞白的夏雨晴，但很可惜，这场订婚宴就到这儿了。
台下一下子喧闹起来。远峰，你在讲什么呀？我妈站起身，满脸着急，因为我刚发现我的未婚妻怀孕6个月了，这难道不是好事吗？有人跟着起哄，是好事，可孩子不是我的。整个宴会厅刹那间鸦雀无声，夏雨晴无力地瘫坐在地面，双手捂住脸庞，放声痛哭。我妈好似遭受雷击一般，呆立在原地，无法言语。夏雨晴的双亲脸色阴沉得如同生铁，疾步朝着台上奔来。雨晴，究竟发生了何事？夏叔叔的嗓音带着颤抖。爸，夏雨晴哭得难以发出声音。台下的宾客们已然开始交头接耳，部分人甚至掏出手机开始录制。远峰，是否存在什么误会？夏阿姨拽着我的胳膊。雨晴这孩子平日里极为乖巧，绝不可能做出这种事。夏阿姨，您去问问他，孩子的父亲究竟是谁？我望着跪地的夏雨晴，心中滋味复杂难辨。3年的情感，3年的真心，换来的竟是这般背叛。雨晴，你倒是说话啊！夏叔叔一脚踹在女儿身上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是张浩的。夏雨晴终于予以承认。张浩是何人？健身房的教练。台下刹那间一片喧闹。我望着这个女人，往昔我以为她是我的全部，如今看来，我在她心里毫无分量。各位叔叔阿姨，各位朋友，很是抱歉耽搁了大家的时间。我对着话筒讲道，订婚宴的所有花销我会承担，给诸位添麻烦了。言罢，我摘下手上的戒指，抛在了夏雨晴跟前。方远峰，你不能如此！夏雨晴猛地站起身，声嘶力竭地叫嚷：你不能抛下我！我为何不能？因为我肚子里的孩子有可能是你的。我停下脚步，缓缓转过身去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这个孩子有可能是你的。夏雨晴眼中闪动着希望之光，台下再度躁动起来，所有人都望向我们。6个月前，我们有过相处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孩子有可能是你的。我仔细回忆了一番，6个月前确实和他在一起过，不过那是在他开始去健身房之前。夏雨晴，你当我是傻子吗？我没有。6个月前我们在一起过，但那是6个月零10天前，而怀孕是从末次月经开始计算的。你以为我不懂吗？夏雨晴的脸色瞬间变得煞白。这个孩子绝对不是我的，你别再妄图欺骗我了。说完，我大步流星地走下了台。远峰，我妈追了过来，你先别走，这事还没处理完呢。妈，还有什么可处理的？我和他已经结束了，可是彩礼就当喂了狗。我头也不回地走出了酒店，身后传来夏雨晴撕心裂肺的哭声，可我再也不想回头看她一眼。站在酒店门口，我点燃一支烟，深深地吸了一口。3年的感情就这样画上了句号。说不痛苦是假的，但更多的是一种解脱。至少，我看清了一个人的真实面目。手机突然响了，是一个陌生号码。喂，请问您是方远峰方先生吗？没错。你是哪位？我是张浩，雨晴的。我晓得你是谁。我截断他的话，有啥事就直接讲。方先生，我想跟您聊聊。没啥可聊的，雨晴已然是你的人了，孩子也是你的，往后他就归你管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方先生，您听我解释。我挂掉了电话，无论他要说啥，我都不想听。有些事，一旦发生，就再也无法回到从前了。回到家中，我将所有属于夏雨晴的物件都整理起来，放进了箱子里。照片、衣物、化妆品，还有他遗落在此的各类小物件，每一样物品都承载着我们之间的回忆。
然而如今看来，这些回忆仿若一场笑话。收拾到一半时，门铃响了起来。我原以为是夏雨晴，未曾想开门一看，竟是她的闺蜜小丽。方远峰，你能听我讲几句话吗？你是要替她求情？不是的，我是来道歉的。小丽低下头，我早就知晓雨晴怀孕之事，可我没告诉你，我对不住你。我让她进到屋内坐下。你知道多久了？3个月前，她开始孕吐时，我就发觉了。为何不告诉我？因为她求我别说。她说她会处理好这事。小丽抬起头看向我，眼中满是愧疚。她起初是想打掉孩子的，可张浩不答应。然后呢？然后张浩说，要是他敢打掉孩子，就把他们的聊天记录发给你。我冷笑一声，威胁。雨晴没办法，只能先瞒着你。他说等过了这段时间，找机会向你坦白。坦白？何时坦白？结婚后让我当接盘侠。小丽无言以对。方远峰，我知道雨晴做错了，可她真的很爱你，爱我。我站起身，要是她爱我，会和别的男人上床；要是她爱我，会怀着别人的孩子和我订婚。她只是一时糊涂。小丽，你走吧。我打开门，这事已经结束了，别再来烦我。小丽走到门口，突然回头说道，张浩今天下午来找过雨晴，他们吵起来了，与我何干？张浩说要雨晴和他私奔，雨晴没同意。现在张浩威胁他，要是他不跟他走，就要把孩子的事公布给媒体。我皱了皱眉，什么意思？雨晴家在本地有些生意，要是这事闹大了，对他家生意会有影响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夏雨晴那么怕这事被人知晓。但这些都与我无关了。送走小丽后，我继续收拾夏雨晴的东西。晚上10点，我把所有东西都打包好了，准备明天送到她家去。正准备睡觉，手机又响了。这次是夏雨晴。远峰，你能出来一下吗？我在楼下。我走到窗边往下瞧，果然看到了他的身影。挂断电话，我下楼去见他。你来干嘛？夏雨晴的眼睛红红的，显然哭了许久。远峰，我想最后和你说几句话。说吧。对不起。他深深地弯下腰。是我对不起你，是我毁了我们的感情。知道就好，但我想让你知道，我是真心爱过你的。爱我？那你为何要背叛我？夏雨晴紧咬着嘴唇，只因张浩宣称自己要寻短见。啥？3个月之前，张浩讲自己患上了抑郁症，要是我不和他在一起，他就会去自杀。我根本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所以你就跟他上床了。我只是想宽慰他，没料到会这样。夏雨晴，你觉得我会信这种鬼话吗？这是实情。他赶忙说道，我有他发给我的那些信息，你能瞧瞧？他掏出手机，翻出和张浩的聊天记录给我瞅。确实，上面有好多张浩威胁要自杀的消息，但这也不能成为他背叛我的缘由。即便如此，你也不该瞒着我。我晓得，我错了。夏雨晴哭得愈发厉害。远峰，你能宽恕我吗？咱们重新开始行不行？不行。我转身准备离开，他猛地抱住了我的腰。远峰，我愿意为你做任何事。我能把孩子打掉，我能和张浩断绝往来，我能。夏雨晴，有些事一旦发生了，就永远没办法挽回。我掰开他的手，我们结束了。次日清晨，我将夏雨晴的物件送至他家。夏叔叔与夏阿姨瞧着憔悴了许多，明显昨夜通宵未眠。远峰，你坐下，叔叔跟你聊聊。夏叔叔，我只是过来送东西的。我晓得雨晴对不住你，可她如今怀着身孕，
情形较为特殊。所以呢，我的意思是，你们能否再斟酌一番？我望着夏叔叔，这位往昔疼爱我的长辈，此刻却要我承受这般羞辱。夏叔叔，倘若我告知您，夏雨晴腹中胎儿是您的，您会接纳吗？夏叔叔愣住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对，这绝无可能，因那并非您的孩子，同样，这也不是我的孩子，我为何要接纳？夏阿姨在一旁擦拭眼泪。远峰，雨晴她真的知错了。阿姨，我理解您的心情，然而有些过错是无法被饶恕的。我把箱子放置在客厅，我走了。刚行至门口，夏雨晴从楼上奔了下来。远峰，你等等，还有何事？我想告知你，张浩昨晚自杀了。我停下脚步。什么？他在健身房割腕自杀，现正在医院抢救，与我何干？若他死了，我便是害死他的凶手。夏雨晴眼中满是恐惧。远峰，我害怕，那是你的问题，并非我的。可是若他死了，孩子就没父亲了。我终究明白他想说什么了。所以你期望我接盘？不是的，夏雨晴，你可真天真，以为张浩死了，我就会回到你身旁。我没这么想。你有。我直视着他的眼睛。但你想错了，无论张浩是死是活，我都不会再与你有任何关联。言罢，我头也不回地离去。走在路上，我忆起了张浩自杀之事，说不震惊是假的，不过更多的是觉着荒谬。为了一个女人自杀，值得吗？况且，这个女人已不再属于他了。手机响起，是我的好友李明。老方，听闻你和夏雨晴分手了。怎么回事？不是今日订婚吗？我将昨日之事简略说了一遍。我操，太狗血了吧！李明在电话里爆粗口。夏雨晴竟然是这种人，人心隔肚皮，谁能知晓呢？那你现在咋办？能咋办？生活还得继续，要不要出来喝一杯？好，我确实需要喝点酒，让自己彻底清醒清醒。夜晚，我和李明在酒吧里坐下。来，为了你重获自由，干杯！我们碰了碰杯，一饮而尽。说真的，老方，我觉得你该庆幸。庆幸什么？幸好能在步入婚姻殿堂之前看清他的真实模样，而非婚后才察觉。李明所言极是，要是婚后才知晓此事，那可真是场彻头彻尾的大祸。对了，你清楚张浩如今状况如何吗？不清楚，也没兴趣了解。正说着这话时，我的手机再度响起，依旧是夏雨晴打来的。我直接将其挂断，然而他毫不气馁，一次又一次地拨打过来。李明询问道：“你不打算接吗？”我回应：“没那个必要。”李明又说：“万一有什么紧急事情呢？”我思索片刻，最终还是接起了电话。我说道：“有话赶紧讲。”电话那头传来夏雨晴的声音：“远峰，张浩去世了。”我微微一怔，问道：“什么时候发生的？”他回答：“刚刚，医院那边通知的。”我接着问：“然后呢？”他带着哭腔说：“我不知该如何是好。”我冷冷道：“这与我有何相干？”他哀求道：“远峰，我求求你，你帮帮我。”我站起身，走到酒吧外面，对着电话说道：“夏雨晴，你听好了，张浩的死跟我毫无关联，你的那些事也与我无关。从现在起，别再给我打电话。”他还想说，可是我打断他：“没有可是。”说完，我便挂断电话，随后关机。1周过后，张浩的事儿在网上开始闹腾起来，有人把整件事情的前因后果发到了论坛上，标题特别吸人眼球：健身教练为爱轻生，订婚宴现场全曝光。
帖子里详细讲了订婚宴上发生的事儿，还有张浩自杀的经过。虽说帖子里用的都是化名，可了解情况的人一下子就能看出是谁。我的手机开始不停地响，都是些记者和自媒体想采访我，我全都拒绝了。但夏雨晴就没这么走运了，她被堵在家门口，面对各种尖锐问题都不知道咋回答。网上的评论也是一边倒的指责她，脚踩两条船，还想装无辜，害死一个，坑了一个。这女人心肠真狠，可怜那个健身教练，为了这女人丢了命。我看着这些评论，心情挺复杂，说不同情夏雨晴那是假的，毕竟我们相爱过3年，但这一切都是她自己造成的，怪不得别人。正看着新闻呢，李明打来电话：“老方，你看新闻了没？”“看了，夏雨晴家的生意受影响了，听说好几个合作伙伴都要跟他们解约，是吗？而且他现在被网友人肉了，走到哪儿都有人指指点点。”我沉默了一会儿，这些都是他该承担的后果。话是这么说，可看着还是有点。李明，你不会是想让我去帮他吧？不是的，我只是觉得。觉得啥？觉得他挺可怜。有点吧。那你想想我，被他骗了3年，在订婚宴上被所有人当面羞辱，我可怜不可怜？李明没话说了。李明，我知道你是好心，但这事我不会管。挂了电话后，我接着看新闻，突然看到一条消息，夏雨晴住院了，据说是因为压力太大，出现了先兆流产的症状。我盯着这条消息看了好久，最后还是没去医院。有些路是他自己选的，就得自己承担后果。第2天，夏雨晴的父母找到我的公司：“远峰，叔叔求你了，救救雨晴吧。”夏叔叔在我办公室里跪了下来：“夏叔叔，您这是干啥？快起来！”我赶忙去扶他。远峰，雨晴现在情况很不好，医生说再这样下去，大人孩子都保不住。那您应该去找医生，不是找我。医生说他的问题主要是心理上的，药物治疗效果有限。夏阿姨擦着眼泪说，他现在整天就念叨着你的名字，说对不起你。所以您希望我做啥？我们希望你能去看看他，就算是看在我们这么多年的情分上。我看着这2个曾经疼我的长辈，心里软了一下，但很快我就想起了订婚宴上的那一幕。夏叔叔，夏阿姨，并非我心狠，而是雨晴行事太过分了。我们晓得，我们都清楚。夏叔叔哀求着说，但他如今真的处于危险之中，那也是他自食恶果。远峰，夏阿姨陡然激动起来，雨晴为了你，连孩子都甘愿舍弃，你就不能宽恕他一回吗？宽恕？我轻蔑的一笑。他背叛我的时候，可曾想过要我宽恕？他怀着别人的孩子与我订婚之际，可曾想过要我宽恕？然而他现在小的错了，小的错了就能将他做过的事抹去吗？夏叔叔和夏阿姨见我态度强硬，明白再讲也无济于事。临走前，夏叔叔说了一番话：远峰，我不奢求你原谅雨晴，只求你看在她肚子里还有一个生命的情分上，去探望她。要是你不去，她真的有可能会……他没把话说完，但我明白他的意思。犹豫了一整天，我终究还是迈进了医院的大门。并非是我还眷恋着夏雨晴，而是我不愿背负一条鲜活的人命。夏雨晴身处 VIP 病房之中，门外有2名保镖守护，想必是为了防范记者偷偷拍照。轻轻推开病房的门，我瞧见夏雨晴躺在病床上，面色惨白如纸，她的肚子明显鼓胀了许多，看样子确实有6个多月身孕了。听到开门的声响，她睁开双眼望向我：
远峰，我来瞅瞅你。我在病床旁的椅子上坐下。你愿意来看我了？他的眼中闪动着希望的光亮。别误解，我只是不想你死在我手里。他的脸色刹那间暗淡下来。对不起，远峰，全是我的错，知道就好。我如今每日都在想，要是时间能够重来，该多棒！我绝对不会去那家健身房，绝对不会结识张浩，但时间无法重来。我晓得。他哭了起来。远峰，我是不是特傻？没错，我为了一个以自杀相逼的男人，毁掉了我们3年的感情，毁掉了我们的未来。这些都是你自己的抉择。夏雨晴哭得更凶了。我后悔，我真的好后悔，后悔也于事无补了。我站起身，我该走了。远峰，你等等。他挣扎着想要坐起来。我想问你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要是我把孩子生下来，然后送人，我们能重新开始吗？我看着他，这个女人到现在还在做不切实际的梦。不能。为啥？因为我永远都忘不了你背叛我的事实。可我真的爱你，爱我。我冷笑一声。夏雨晴，要是你爱我，就不会和别的男人上床。要是你爱我，就不会在订婚宴上让我颜面扫地。你只是习惯了有我在身旁，习惯了我对你的好，但这并非是爱，这是依赖。说完，我转身离开了病房，身后传来夏雨晴悲痛欲绝的哭声。可我没有回头。走出医院，我给李明打了个电话。老方，你真去医院了？看了一下，他一时半会死不了，你就不能对他温和一点？好歹也是3年的感情。李明，要是被这样背叛的是你，你会温和吗？李明沉默了。我已经做到仁至义尽了，去看他一眼就是我的底线。那你以后打算咋办？该干啥干啥，这事对我来说已经结束了。回到家，我把手机关了机。我需要安静几日，彻底和这事告别。1个月过后，我再次开启手机，手机里头存有不计其数条未读讯息，绝大多数都是夏雨晴跟她家人发送过来的。我并未逐条查看，而是直接统统删除。李明传来消息讲，夏雨晴的状况稳定了些许，孩子也保住了。与此同时，网络上的热度也渐渐降了下去。我长舒一口气，起码不用再担忧他会遭遇什么不测。刚打算重新回归正常生活，我接到了一通意想不到的电话。请问您是方远峰先生吗？没错。您是哪位？我是市第一医院的护士，有一位叫张浩的病人。等等，张浩不是早就死了吗？没有呀，张浩先生如今还在我们医院接受治疗。我呆住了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张浩先生割腕自杀后被及时送到医院，虽说失血过多，不过经过抢救已脱离生命危险。那为何网上会说他死了呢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。张浩先生现在想见您，您能过来一趟吗？我挂断电话，脑子一片杂乱。张浩没死，那夏志晴为何要说他死了？思来想去，我还是决定去医院瞧瞧。抵达医院后，我在病房里见到了张浩，他躺在病床上，双手缠着绷带，脸色虽说苍白，但精神状态还算不错。方先生，多谢您来看我。你想见我所为何事？我想就雨晴的事向您致歉。道歉？是的，这事从头到尾都是我的错。张浩望着我，眼中满是愧疚。我不该威胁雨晴，更不该与她发生关系。但事情已然发生了，我明白，所以我想做出弥补。怎么弥补？我愿意放弃孩子的抚养权，也愿意永远不再出现在雨晴面前。我看着他，为何要这么做？因为我发觉，
我所谓的爱，实则是占有欲。我原以为只要得到雨晴，我就会幸福，可实际上我只是毁了他的生活。张浩的话令我有些诧异。方先生，雨晴是真心爱您的，她跟我在一起，全然是因为我的威胁与纠缠，这些我都晓得。那您为何不原谅她？因为有些事一旦发生，就无法挽回了。张浩沉默了一会儿。方先生，我可以向您保证，要是您愿意和雨晴重新开始，我绝对不会再出现在你们面前。多谢你的好意，但没必要。我站起身，准备离开。方先生，其实还有件事我要告知您。什么事？雨晴说我死了，其实是她编造的谎言。我知道，她为何要这么说？您知道吗？我摇了摇头，因为她想让您觉得，她是这世上最可怜的人，这样您就会心软，重新接纳她。张浩的话让我心里一震，原来如此。他以为只要我死了，您就会认为他也是受害者，就会重新爱上他。然而他算失误了。没错，他算失误了。张浩苦笑着叹口气。实际上我早就该离世了，如此便不会连累这么多人。别讲这种话，人一旦逝去就无法再活过来，活着总归是有价值的。走出医院，我心里百感交集。没料到夏雨晴为了留住我，竟编造出这种谎话。她真觉得靠欺骗就能换来真挚的爱情吗？回到家中，我接到了夏雨晴打来的电话。远峰，你去医院看望张浩了呀？呢。他跟你讲了些啥？讲了好多呢。夏雨晴沉默片刻。他有没有跟你说，他其实没死呀？说了。我能解释。解释啥？解释你为啥要撒谎。我没想撒谎，我只是想利用我的同情心。不是这样的，远峰，你听我解释。夏雨晴，够了。我打断他的话。从订婚宴到如今，你撒了多少谎？你还打算撒到啥时候？我真没想着骗你。那张浩的死究竟咋回事？我当时以为他真死了，医生说他情况特危险，所以你就直接告诉我他死了。你有去确认过没？夏雨晴无言以对。夏雨晴，我真的看错你了。远峰，我晓得我做错了，可我真的爱你。别再提爱了，你根本不懂啥是爱。我知道，我当然知道。要是你懂啥是爱，就不会一次次欺骗我。要是你懂啥是爱，就不会为达目的不择手段。夏雨晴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跟你通话。从今天起，我会换电话号码，搬离现在住的地方。我们之间彻底结束了。不要，远峰，你不能这样。我为啥不能？因为我肚子里有孩子，那不是我的孩子。但要是你不要我，我和孩子都会没命的。又是威胁。夏雨晴，你学会张浩那一套了。我没威胁你，我说的是真话。就算你死了，也跟我没关系。方远峰，夏雨晴在电话里大声吼道：你咋能这么冷血？我们相爱3年了，难道在你心里一点分量都没有吗？有分量。这3年让我看清了啥样的人不能要。我挂断电话，马上给通信公司打电话换了号码。第2天，我找房屋中介看了几套房子，很快就选定了一套离现在住处较远的公寓。搬家那天，李明来帮忙。老方，你真要跟夏雨晴彻底断绝关系？那肯定，可她现在怀着孕呢。李明，你要是这么同情她，你去娶她。我不是这意思。那你啥意思？你一直帮她说话，是不是觉得我太绝情了？李明摇摇头，我只是觉得，做人得留有余地，以后好相见。我和他没有以后。搬完家后，我将新地址告
告知了公司，还特意嘱咐前台，要是有人来找我，千万别泄露我的信息。崭新的居住之所，全新的电话号码，全新的开端。我要将夏雨晴这个人彻彻底底忘掉，忘掉我们之间往昔的种种。1个月过后，我在网上瞅见了一则消息，夏雨晴产下了孩子，是个男孩，体重7斤2两，母亲与孩子均平安无事。望着这则消息，我的心境颇为平静。孩子是毫无过错的，期望他能够健健康康的成长。至于夏雨晴，那已然是另一个世界的事情了。我关闭电脑，踱步至阳台上，眺望远方的夕阳。新的生活已然开启，往昔的一切皆化作了回忆。有些人注定只能陪伴你走过一段路程，而非一生一世。我觉得，我已然学会了怎样去告别。